台大图书馆是他整个学术研究的一个基地，一个养分的来源。对我们历史学者来讲，我们认为台大图书馆背后代表的是台北地大史学过去所收集资料的一个成果。曹老师就透过东印度公司跟欧洲史、世界史连接起来，这一点就慢慢跟其他的台湾文史研究者区隔开来。一开始做学问，他就是从交通史去切入，所以他一直对于台湾的地位，就台湾的历史发展，他有他不同的看法，就不同于以前的国民党的框架。史明啊、曹永和先生他们这一辈的人，都有一个表层文本，另外一个底层文本，他们的生命有一个 hidden transcript， 一个隐藏的文本在那个地方。